迎接农历过年，桃园地区的慈济志工每天就在静思堂举办了活动，让社区民众能够有一个洗涤心灵、休憩的地方。好像对你们，你富贵，第三声，好哩，接二连三，实在是有够好命啊！连敲两声锣，来自马来西亚的黄庚云格外珍惜这得来不易的幸福，因为二月初原本要搭复兴航空前往金门，后来改了行程到花莲看妻子受证，因此避掉了一场劫难。本来是要回金门自己的家乡看那个球场，只是因为见到师姐一生一世受证一次，所以我就在金门也逃过了一劫。逃过一劫的黄庚云，春节期间利用假期带着已受证的妻子再度返台，希望能为人群做更多的付出。感恩逃过这一劫，那么我现在也祝福所有慈济人就是精进。那你有要来受证吗？当上人的弟子吗？有没有发愿？这现在培训了。桃园静思堂新春期间，除了年初一到初八的拜金活动，志工更准备了许多充满年味的游戏，希望让民众在寓教于乐中体验刺激人文。觉得在这里是好像可以让心沉浸下来，然后感觉比较充实。那我想做鞋，应该不是过新年穿新鞋的意思，可能就是要我们多做好事这样子。苏州慈济志工李伟也是第一次以慈济志工的身份在宝岛过年，儿子看着整个竹篓装满了竹筒，也嚷着自己要做好事。我要带回家把钱投进去，我买玩具的钱首先投进去。慈济过新年是我第一次在这里过新年，觉得这个真的是感觉非常非常好，一家人的这种感觉哈，就是这种法亲在一起，然后这种新年的气氛真的是很格外的特别。农历春节，海内外慈济法亲团聚，温暖迎新之余，也充满人文气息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李美如、林红旗，桃园报道。